2019年4月份保的是健康重大疾病的无忧险，如果是发现重大疾病是理赔10万。今年6月份的时候发现吧，就是腹部有包块，然后去医院做的检查是畸胎瘤，属于恶性肿瘤癌。但是现在呢，他给我拒赔了，拒赔原因呢就写不构成赔偿条件，我就想知道我哪里不够，原因是什么？那我这个是不是在保险合同里范围之内重大疾病？卵巢癌肯定是小管子，但是他那个这个种类的可能不太够。够与不够的这个界定标准是什么？这些跟我问着我不太知道。去理赔原因是不够，我们想了解什么是不够，不够什么，咱们这个界定的标准又是什么？这个属不属于理赔范围内？这个我们专业的这个理赔部门负责。